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Go Markets 盘后解析。Go Markets 在线交易，首选券商。今天是1月21号，星期四，我是 Eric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看看今天澳洲股市的表现。AX 200指数周四收盘上涨53点，收于6823点，涨幅0.79%，再一次创下了100日新高。今天澳股最引人注目的就是 Zip 了，别人家的孩子 Afterpay 捷报频频，这回终于轮到自己涨脸了。受益于海外市场的增长， Zip 的客户数量近乎翻番，而公司的收入同比增长了 92%， 平台交易额也增长了 103%。 除了用户数量外， BNPL 业务的另一根支柱平台商户的数量也上涨了 73%， 目前商家数已经达到了38500家。目前 Zip 的价格收涨在了 7.3 澳币，上涨了 22%。除了澳股的信息之外呢，我们还想再聊一下 Netflix 周二收盘之后。我今天还想聊一下 Netflix 周二收盘之后。 Netflix 公布了2020年第四季度的收益，该季度新增用户851万，超出了分析师的预期。这种扩张背后的驱动力是 Netflix 的国际市场。美股市场周三收盘时，该股上涨了 16.85%， 来到了 586.34 美元。尽管该季度每股收益比预期要跌 0.17 美元，但还是出现了上涨。目前黄金的波幅相比于前几天都比较小，在1870上下波动，白银的情况也类似，目前价格还在 25.8 上下徘徊。除此之外，石油的波动也都不是很大，比特币方面则有小幅下跌，目前价格在34100美元上下震荡。受拜登预算案的影响，美元今天走势向下，彭博美元指数下跌了 0.19%， 来到了 90.3 的位置。澳美货币对的报价在 0.777 左右，澳元对纽币则相对弱势，澳纽货币对的价格目前在 1.078 上下。至于其他货币相关的经济数据，欧洲央行即将公布利率决议，预计决议将会维持目前的一个利率水平。而今天早些时候公布的日本和加拿大的利率决议呢，也同样维持了原来的水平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在线交易，首选券商。